那么有一个地方呢，要在这边跟大家特别提醒一下，就是您的教材如果都已经放进来了，有一个右上角有一个发布，有没有？这个一定要做哦。我常常会OneNote里面大家最不习惯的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说您一进来就是做好了这些教材，或者有做任何的变动，一定要多做一次发布的动作。等于你还没有发布，它又有点类似草稿那个概念哦，就是你还没有开始正式送出去，所以你要按一下发布，这样确定，这样表示说，哎，别人看你是要不要那个公开，如果有公开的，预设是不公开的，有没有在下面这边？有没有预设是非公开的？所以说这个课程只有你自己知道，好，只有你自己知道。那我们顺便跟各位介绍一下。刚刚您装了这个扩充工具之后，还有另外一个额外的很重要功能，叫做手写笔记，也就是我们刚在这边看教材的时候，你看我们回到这边来，我们在这边，如果您在看教材，平常是只有什么，比如说这个，平常我们是只有所谓的文字式的笔记，那这个笔记你可以记一次、两次、三次都可以。好，那如果您想要手写的笔记呢？可以像这样子，我先把这边藏起来哈。比如说我到这一页的时候，哎，我发现这一页我需要做个注记，那您可以来这边按一下手写笔记，因为你已经有装了扩充工具，有没有发现他把画面拍下来了？直接就在上面画就好了，有没有？就是这样，然后按提交，您的笔记有没有一个画面的？因为有些时候有画面我们比较方便嘛，老师的讲义都在上面呢、啊。所以还是老师比较喜欢手写讲义，手写讲义当然是一种方法，就是手写的笔记，可是用这种方式，老师如果教材都数位化，学生在做笔记有没有更比较容易？而且笔记坐在这上面有个好处，同学会进来这里，因为没有来这里看不到笔记，而且这个笔记它可以共享，就是如果有同学做的比较好，或老师你有整理的，有一些额外补充教材，你把它坐在这边可以共享出去，那同学也可以看，好，就达到笔记的共享的部分。那当然预设是锁住的，如果您想要预设是公开的，如果您不要的话可以把它锁住，这样就变成只有你跟老师看得到。好，只有你跟老师看得到，好 OK， 那不要的话就从这边就好了。所以这个是我们有装了扩充工具之后额外所提供的功能。好，那刚刚您那个教材会发布了之后呢，我们回到这边可以那个手写笔记的，对，就是说你要同学看这一段的时候要他提出想法，他就我们要求他写在这个，可以是这样的，是可以，对，他原本的笔记是就是说个人做记录用啊，那如果老师这个想法很好啊，哎，同学大家一起在这边做回答，或者是您要变成一个，因为他在教材里面也有一种叫做什么问答题也可以，你看像我们在这边哦，它的这个这里我们新增单元有没有一个叫做问答题，这里问答题，这就比较像我们纸笔的那一种，只是它的问答题的部分，同学就是您的题目在这边，那它也会有一个这样的线上编辑器让它方便自己弄而已。好 OK， 好，所以这个部分，那当你有了教材之后，请问要怎么用？有一种方法，因为后来 OneNote 也有简化，就是如有些人觉得说我只要整理教材就好，我不需要上课的时候一起用，那他可以把这个教材直接公布就好了，直接公布，那同学自己上去看教材，等于说把教材数位化就坐在这边，就到这个阶段就好。也有人这样子，也有人这样子，所以您在这边公开的时候呢，有两种方法，一种是直接对所有人都公开，另外一种产生代码，有没有产生一个号码？那么别人在订阅的时候，他就输这个号码，他好像我们那个优惠券那个样，就输了，我就可以进到你这个教材来看，这样也是一种方法。就是老师我不希望太过公开，我就透过这个方式来控制。那等到同学都进门了，有没有？就怎么样？这个代码你可以直接换掉或清掉，
就不需要，就等于说这代码就失效了，或者你觉得这个数字不吉祥，有没有？自己重新产生另外的代码，随便你啊。就是说，有些时候我们不希望这个代码再流出去嘛，我就把它清掉或者重设另外一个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班级那边也是一样，就是我们讲的群组也是一样的概念。你可以完全公开，也可以透过代码让同学加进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在课程部分我先到这边，等一下我们来看在群组里面我们怎么样来用它。好。